我可以先退场，因为他们在我是没有话语权的。我第一次看到尔导在现场说他会失去话语权。两位哥哥来了，先跟观众朋友们打个招呼吧。哎，等一下、嗯，我们好久不见，嗯，哦，好久没见，我想抱他一下。啊，来。我记得我抱他上一次抱他大概是在刚刚穿开裆是什么开裆裤的时候，那个时候真的很小，没想到他长得这么快这么高。没有 不一样了，长得快长得高呢是因为我们他呢从小啊都是我们好吃都让吃了，我们都没得吃，啊，真的那是没办法，先让弟弟，怎么办啊，让着弟弟。对啊，三兄弟，我们再次迎接下我们现场所有人的尊敬和掌声吧，欢迎你们的到来。谢谢。尔导，我想先请问一下两位哥哥，有没有关注弟弟，哎呀，尔东升导演是别人的弟弟这件事情，我也需要一点时间来适应，有没有关注尔导在节目当中的表现，关注我们的节目？有啊，嗯，有啊。觉得他的表现怎么样？我觉得嘛，陈海歌导演非常的稳重，赵薇导演随和，郭导演清朝，我这个弟弟呢他是敢，什么都敢，敢骂，好就是好，不好就是不好，都是很冲动的。直播时间有限，别说那么多了。那事实上事实如此嘛，对不对？这是我的看法了。钱老师，我觉得他挺好啊，嗯，因为都是我教的，嗯，您教的好，对啊，是吧？我教的好嘛，有什么不满意的，对我好了啊。问题又来了，哎呀，这个节目组真是蔫坏蔫坏的。他说，如果尔导你手里有一张 S 卡，两位哥哥同时参加了演员请就位，那您该做何选择？这张 S 卡花落谁家？你是想我们三兄弟打架吗？啊？哎呀，打不起来。怎么打不起来？我是哥哥，很简单嘛。我说的，他敢不做吗？把 S 卡撕一半，一张给你，一张给我就行了嘛。哇，智慧的传承。对吧？给谁啊？我那个卡。嗯。我不给了你一张了吧，你要不然把你那个还给我，你生日的时候那张，那我发出去的卡还能寄回来。谢谢尔导。我觉得今天应该是我们历史性的三兄弟在节目当中的首次同框，这个珍贵的时刻特别的感谢尔导。对，我觉得这节目组很厉害，我本来准备好40届金像奖的时候就我们首度走上舞台的，结果给他们抢先了，所以这个40届时候没有什么这个亮点，所以我到时候我要请几位导演跟主持人都来，好吧？好，收到您的邀请了。在这里其实非常的感谢尔导，刚刚我们的演员们都已经感谢过，其实也短暂的加入了尔导的剧组跟尔导学习，特别感谢您在剧组对我们的帮助，也对我的帮助，再次的感谢您，谢谢，非常谢谢您的指教，谢谢。掌声再次送给我们的三兄弟，今天来为我们的尔导加油。秦老师最后有什么话想送给我们的年轻演员，他们都在台底下注目着你们。还是两个字，努力。努力，努力加油。接下来我们要把我们的时间交给我们的尔东升导演，今天首部带来终极首映作品的就是尔东升导演。演员请就位，预备 action。 掌声送给我们的尔东升导演，带来我们的终极首映作品，棒不棒？
今天我们也邀请了我们的节目发起人大鹏导演入座观礼席，因为他在节目当中给予过我们很多的演员贴心的问候以及实实在在的演技上的指导和帮助。那他的天使剧本《花木兰》更是让我们的演员完成了逆袭回归，所以我们首先有请大鹏导演来评价一下刚刚我们尔冬升导演剧组的张越的表现。哦，那个看片尾就知道尔导这一次玩得特别高兴啊。那完全是在现场的一种即兴的创作，感受上是这样的哈。可能是因为大家在演出一个剧组的氛围，所以呢，每个人其实都可以从我们的工作生活当中找到那个支点，所以他们每一个人都表现得特别特别的棒。然后我在看的过程当中，有一段就是面试的那一段，试戏那一段，我是有一点难受的，可能是我是代入了，因为我自己作为演员也有过类似的情况出现。我更多的时候在这个节目上站在张大大的位置，然后身边有很多的演员，我看到他们其实都是把另外一只手放在后面，当各位导演点评的时候，他们在抠自己的手，他们是非常紧张以及局促的。所以今天这些演员们也来了哈，我给你们鞠一个躬，谢谢你们，谢谢你们，谢谢你们参加这个节目啊，谢谢你们，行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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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张越奉献了他在这个舞台一直以来最好的表演，特别是那一段面试，因为他要表演表演，这个是非常不容易的。而其他的几位姐姐，可能是因为他们回来助演吧，所以他们一点都没有任何的表演压力。他们所有人的那种生动和自然，我希望就是说大家记住那种感觉，那种表演时的那种感觉，真的太棒了。尤其是马苏啊，在这里看到了他非常非常高光的表演，所以期待着这一组的张越可以取得好成绩。谢谢，谢谢，谢谢大鹏导演，谢谢。接下来我们想请教一下陈凯歌导演，这个剧目看着啊，真是感觉演员演得挺好的。这个张越啊，扮演一个啊被饰演的人，但是呢，这个他自己的姐姐啊，还跟这个导演啊有过去的一些恩怨，所以他要表演的东西啊，不光是怎么去完成试戏的内容，还得把他自己对于坐在自己对面的这个导演的不快啊，要么掩饰起来，要么表达出来。所以我觉得是一个在表演上难度挺大的这么一个节目啊。最后呢，这一段这个啊非常奔放的舞蹈啊，对全剧做了一个激情四射的释放啊，我觉得演得挺好的，谢谢，谢谢，谢谢凯歌导演。接下来我们有请尔冬升导演以及尔冬升剧组终极入围演员张越上台，有请二位。欢迎尔导，欢迎张越。他才是主角，他是主角。尔导自己看的时候什么心情？我没什么反应，因为看太多次了啊。这个戏我还是要，其实所有的演员都很厉害，这次来参加这个表演。这个节目的演员，因为我们所有都在一个很短的时间里面去演出，那我们其实没有完整剧本的啊，因为时间上，所以呢想了一个这样方法。那它中间有一些是即兴的，但大部分我们是先说好那个内容的。那跳舞方面也没有就是找完整的编排的，所以他个人在这次里面我觉得发挥的非常好。当然他的演戏的经验还不是很多，因为他年龄就是之前可能接的角色还不是很多，别哭。所以我相信他将来是有非常美好的前途的。不知道我们的理解对不对，我们在侧目的时候很多人看的时候非常动容，就像大鹏导演讲的，我觉得导演可能也是因为参加了这个节目，然后在这个作品当中，我觉得张越他代表的是我们在座台下每一个人，我们都有过这样的经历，初入职场不知道怎么面对你的考官，也不知道你人生的下一步路往哪里走，
我这个作品不单纯的是在剧场剧目里发生的面试的一个故事，更多的是给更多的年轻人鼓励和希望。所以张越在看的时候也很感动是吗？这个其实是我第一次看到全片，哇，怎么说， 我真的是想谢谢尔导，他给了我很多我自己都不知道自己的很多面，他给了我可能性，然后我还要谢谢我们团队的姐姐和哥哥，谢谢你们，有你们在我才有安全感，谢谢。尔导说感觉自己的剧组像一个家庭，为了一个小女儿大家都回来的感觉是吗？是，我一直觉得，其实我在看的不多，很多新闻上面我觉得我们整个行业，真的整个影视圈里面，我们必须要回归我们的正途，我们要良性的竞争，不能去一直在这圈子里面树敌，不能这样，因为我们影视圈其实就是一家人啊，所以我故意让他有一个比较大团圆的结尾。不管有没有寒冬，我们要记住四个字，抱团取暖。我们把掌声再次送给我们的导演尔冬升导演以及我们的演员张越。那在这个环节当中，尔导您是幸福的，您不需要做出太过纠结的选择，因为是家里的独苗。我们接下来要邀请尔冬升导演为我们的演员张越颁发终极 S 卡，有请我们的李小姐。这张 S 卡是终极 S 卡，尔导有什么寄语要送给张越？尽努力就可以了，尽力而为啊，不要太想回报，不要太想结果，享受整个过程啊，把自己做得最好。谢谢尔导，谢谢。那么我们也恭喜张越成为了尔冬升导演的终极选择，获得了角逐最终演员请就位二年度最佳演员的资格。那请二位到台下继续观礼，来等待最后的结果。谢谢，谢谢二位。我们也要提醒各位正在通过腾讯视频收看的粉丝朋友、网友朋友们，大家正在观看直播的同时，也不要忘记为自己最喜爱的演员来发电助力。今晚榜单第一名的演员将成为终极就位盛典最受观众喜爱演员，而最终获得资格角逐我们年度最佳演员们，根据排名，前三位还将获得现场投票的加票权。榜单将在所有的作品首映之后正式解榜，我们要。